但是杭州天井山紫兰禅师这个紫微路没有，在紫微前，在五城前世才有。哦，他是福州张氏子，福州在福建嘛，哦，姓张嘛，哦，下面跨湖那个就是我把它加上去的，在五城前世里面没有这些文字，哦，要去找其他来补充。他是幽莲陀开元寺呢，那个坦爱禅师毗剃就是圆顶二十岁呢，以五台山受记直接。后袭相部律，他有这个律师律学有南山律有四分律，他这个学的是相部律，哦，后来又铺那个上都学进明经，上都就是在西安，哦，西安叫做上都嘛，哦，是进明经就是维摩诘经，因感几世未泯呢，又来谒芙蓉太义禅师，芙蓉太义禅师应该是马子的弟子，哦，那芙蓉禅师呢？芙蓉禅师一见来看到他来禅他的时候，便先说：“骨灰鲁师，你是江外黄博士耶。”哎，有人来的话，我，哦，好不容易等到一个，还有什么还要叫他离开呢？太可惜了吧？哦，哎，好像我们这边呢找一个人来参学都没有，听他要来参学，高兴的半死。他高不高兴我不晓得。哎呀，我们感到很欣喜，终于有人来参学了。但是这个芙蓉太一禅师，他说：“啊，我不是你的师，你的师是那个黄檗禅师，哦，是黄檗禅师，你是啊江外黄檗师也，哦，那个这个啊，他听到这样讲呢，师疑是呢，理师呢，这个紫兰禅师呢，疑是理师啊，再往洪州参黄檗。”那黄檗才见的时候，黄檗禅师的公案你们有看过？黄檗跟那个貔貅哈，黄檗见那个来见机问人说：“紫为现三界影像实质何？”啊，紫为现三界影像实质何？三界影像我就把它解释出来了哈。三界影像未现实是什么状态的意思？也就是说，是你的什么是你的本来面目？哦，你的清净觉性是什么？你的本来面目是什么？所以说，紫微说你的那个三界的影像，就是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贪嗔痴，哦，欲界、色界、无色界的这些种种的现象还没有起来的时候呢，是什么？啊，哦，他说，那这个时候呢，这个紫兰禅师呢说，即今七有耶。他现在他说即今七有耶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知道说，这个紫兰禅师已经学了很久了，学了很久了，所以他已经有点悟了，所以来参他的时候，黄檗把他接引。他说：“啊，紫微现三界影像实质何？”他说：“那紫兰禅师就说，即今七世有哎，那现在有吗？那其实就现在也没有啊，现在是拿不出来的意思，就我的清净觉性现在也拿不出来啊。”好，那黄檗说：“有无且至啊。”啊，即今如何？那如果现在有无且至了哈，那即今是如何？你说即今七有哎，你现在说有什么吗？那即今，那所以说有无且至啊，即今是如何呢？啊，师曰呢，非古今。那个紫兰禅师说非古今，那紫兰禅师非古今，非古今的话，就在心牢上有这一句话：光寒万象无筋骨，不死阴阳结章者。那个心牢上讲说，在讲的这一句话，就是我们的清净觉性呢，我们的本来人呢，我们的自信呢，有的功能呢，就是光寒万象无筋骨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它并没有离开过，不死阴阳结章者，也不是白天，也不是晚上，它也没有办法什么东西，我们的自信没有办法遮住它，所以他知道说那非古今，那黄檗呢？黄檗就说：“吾知华严如已在柳公。”啊，黄檗说：“吾知华严哦，已在柳公，就是你已经会了啊，我的道呢，你都会了啊，就是也就是说你已经悟明本性的意思，就是这样，他就悟到了啊，这么简单两句就要悟到了哈。那之后上堂呢？之后他有的地方住在那个千景山，杭州千景山的时候，有一个佛堂给他，一个禅堂给他住的时候呢，叫做智慧上堂呢。知此事时，解得三世佛教呢，就是你了解的三世佛教呢，如瓶治水，哦，即得百千三昧呢，你就是得到了百千三昧，你是你的
你修功夫修得非常好，已经得了百千三昧了，不如一念修无漏道，不如一念修无漏道，也就是刚刚我们讲的，哦，刚刚我们讲的那以上所讲的，就是他讲说不如一念修无漏道。所以你一念起来的时候，你要随时随地去注意它，免得被人天因果羁绊。我们的这一念的执着念头呢，就是我们的生死根本。所以周五的修行，你都不悟道也没有关系，你只要照顾你当下，你的好好照顾你的良心。好，还什么良心呢？道德人心，良心得定嘛，就是你好好做人，好好做事，该做的去做，不该做不要做，这样就是，这你悟道没悟道，你就要这样修。好，所以不如一念修无漏道，好，免得被人天因果羁绊。啊，时有生问呢，无漏道如何修？好，就是你说那个一念无漏。哦，修一念无漏，那些无漏道怎么修呢？哈，他说，哦，未有设立时提起啊。但是有一个出家人呢，有一个人问他说，无漏道，他在讲这句话的时候说，无漏道如何修嘛？哈，啊，这个楚然禅师说，未有设立时提起，你还没有生出来的时候呢，你还没有生出来的时候，你去找你那个，就是你返老还童嘛？哈，我们的修行需要修到我们那个好像一个童真之心一样嘛，哈，所以未有设立时提起。他说，那未有摩甲时叫谁提啊？那如果我都还没有的时候，我怎么知道去叫谁去知道？说那个提也是提者也无，你也不要去被这个提所，这个提也是没有的，你不要又被这个提那个执着住了，哦，是这样。那又有声问，有问他说如何是义？啊，如果是容易，他是说着衣吃饭，不用读经看教啊，不用行道礼拜，烧身念顶，岂不易也？啊，也说如果是难，他说唯有念生呢，遍计五阴三界轮回生死啊，皆从汝啊一念生。他说唯有念生的时候，遍计五阴三界轮回生死啊，皆从汝。一念生，哦，所以佛教之菩萨言呢，佛所护念，所以我们随地要照顾当下的这个念头，我们就是我们的修行的根本。我们常常会，所以这一念，我们当下这一念的无明呢，就是我们的生死根本，就是我们的三界轮回。所以你执着在神通的时候呢，执着在神通的时候，将来就是，哦，不是鬼道，就是天道。只有这样而不能够证无生法了，所以我们修行的时候要了解修行在修什么。哦，这个诗呢，虽应机无见呢，而常寂然处定。这个楚然禅师呢，虽然有在弘扬禅道，然后道士也是这样的话，人家来问他请教他，他就讲哈，哦，所以叫做应机无见，就是人家请问他来家参禅的时候，他都很努力的来帮我们教导的时候。而呢，常寂然处定，常常入定。这个楚然禅师他修定修得好，他有时候一定的话，定了一个月或半个月，所以或一月，或啊暇训，就是半个月啦，一个月这样，啊还是十天八天这样，他是常常是入定的。好，啊，所以这个楚然禅师他修了，他的公案，他虽然不是很精彩，但是他讲出来的就是我们来印证我们刚刚。那个大师所讲的这些东西，就是要我们当下照顾我们当下这一念头，所以应无所知而生其心呢，善护念，哦，善护念的意思哈，哦。所以在文德戊申年的时候，西元八八年的时候，五位他是先化了，他的寿呢76岁，那56岁呢，塔以宴之西夷呢，昭宗大顺辛亥81年的时候呢，到了那个。这个是五代十国了哈，快到五代十国的时候，那个先州有一个孙儒呢，但是他的原名叫做孙廉，这个先州的这个孙儒原名叫孙廉，他是一个叛将，唐朝的叛将，哦，他扩钱塘，扩就是来兵那个部队呢，来到钱塘叫扩。
扣就是前扣，扣就是扣回扣嘛，哦，回扣来那入侵的全场的时候呢，把那个花塔堵死，把那个紫兰禅师的那个塔呢，把它打开来了，把那个紫兰禅师的塔把它破坏了，把它打开来看，看到那个紫兰禅师的那个全身焰然，哦，爪法巨长，哦，又主角又长出来，头发又长出来，看到这样了，看到吓了一时，吓了半时，赶快拜谢而去，就这样离开了去。后来这个僧孺呢，兵败的时候呢，就在他没有在五代十国，他没有名字，后来就被杀掉了哈。好，谢谢，我们今天就到这样。